第一次去大阪玩，于是朵儿又去了大阪烧吃了，道顿窟鸡肉串吃了，石原饼吃了，十八番去了，章鱼小丸子吃了，千代松去了，相扑猪排饭吃了，花丸轩去了，大块叉烧拉面吃了，车站定时吃了，日本的牛奶喝了，贝儿多爸爸去了，奶油泡芙吃了，烧肉蛇去了，黑毛和牛饭吃了，松叶总店去了，炸串吃了，超浓酸乳喝了，路边沾面吃了，环球影城去了，马里奥餐厅去了，哈利波特酥包吃了，新干线便当吃了，宇治去了，增泉茶铺抹茶喝了，抹茶雪糕吃了，抹茶界爱马仕喝了，京都去了，站着吃的荞麦面吃了，土锅汤咖喱吃了，清水寺去了，抹茶泡芙包吃了，和 Cargo 去了，抹茶拿铁喝了，京都咖啡喝了，街边拉面吃了，无印良品饮料喝了，便利店泡面吃了，下次再吃哈。